来吧，今天扮小孩当枕头，枕着狗睡觉，过来，别跑，求生欲爆棚，躺好，哎，好狗，哎，好狗，好狗，好狗，哎，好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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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跑，别跑，全身都在反抗，干嘛呀？哎 ，no， 好，按摩一下，放松，大概的头小，不成你，你头小，我把你一头躺上去，小黑整个身子都垮了，哎呀，孩子。这种枕头舒服呀，是不是小黑？你这欺负狗啊！你这个大狗头，不是你这个大头啊，小黑。别紧张，你看你紧张的，整个身体都是僵硬的，一点都不软化。别紧张，放松。嗯、小黑说不紧张是假的，太紧张。嗯。小黑，小黑。我都听到他长鸣了。你的耳朵贴近他的肚子的时候，就会有长鸣，是吧？嗯。看他紧张的。哎，紧张个屁！你要不紧张的那爪子，想逃了，逃跑，逃跑了，小黑逃跑了，小黑，慢点！咋了？我总共都没有整多大会儿，你给我整一会儿，让不让？让不让？羊在跑，整一会儿能咋的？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小黑说没门儿。小黑骂他。你说做我狗，你天天骂骂咧咧的，合适不合适？你说我一条狗，你天天骂骂咧咧的，合适不合适？你说作为一条狗，你天天骂骂咧咧的合适吗？啊，我不就想把你当枕头吗？有必要吗？嗯，当枕头，当个枕头能掉块肉不？总共都没枕多大会呢，你嗖的一下跑了啊！小黑，小黑，你再骂我，你再骂我，你至于吗？我就整你一下，你凶我，你骂我，你不把我当人呢，小黑？啊！你再骂我。你再骂我，你过分了有点儿，你再骂我，你再骂我，你。